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哎呀，没系安全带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车轮。咱们今天试的这个车也是一个异响的问题啊，这是个吉利的几何，然后车主反映是起步和踩刹车咯吱一下，咯吱一下。现在咱们先录试一下，听一下这个声音。只有起步和踩刹车的时候有，而且还得重一点，就是说你起步重一点，踩刹车也得重一点，它才能咯吱一下，咯吱一下。然后去四 S 店，四 S 店说的是减震问题啊，减震的话，四 S 店给他打的油弄的 WD-40，也就是润滑了一下，但是都不好使啊。但是我觉得啊，刚才因为跟车主试了一圈，现在咱们再试一下。我觉得像这种只有给油或者是急踩刹车的时候才会出来的异响，如果是燃油车，只有说是变速箱那块或者发动机它给油或者踩刹车，这个轴带动发动机或者是带动变速箱倾斜的时候出来的异响。因为你只有给油门或者是踩刹车制动快停的时候出来的异响，只有发动机或者是变速箱带动的时候，路上带动的时候倾斜的时候导致的异响。你要说减震的话，给油或者踩刹车出现异响的可能性比较小，因为减震你像那种情况，大多数情况下踩刹就是过减速带才会出来异响，踩刹车或者给油跟减震关系不大。咱们先试一下，听见了吗？听到了。现在再起步它就会很明显。听着是，你听着左边还是右边？右边。你听着右边，我听着左边。两边都行。不是，有时候这个机舱里边这个异响啊，你去听的时候，你坐右边听着右边，坐左边听着左边，有时候就这么听着这么奇怪。但是你去检查的话，有可能是中间，也有可能左边，也有可能右边，所以说就像左边。现在起步它就很明显，你听啊，嘎嘎嘎。我现在慢点急踩，再起步肯定会有，是不是？有。好，你摸出来它频率了没有？你来开，我来试。趴上就是。趴上去听一下。机盖开关没有啊！我操！啊？机盖开关没有？我想想这车。我操，不在这儿吗？我想想，吉利几何，吉利前机盖。看你不设置这儿，你设置哪儿去呢？我想起来了，之前开过。副驾驶杂物箱，右上角。我操，在里边真他妈狗！哎，太狗了！我操，这个都一个开关还长。现在这么看的话，这个发动机这一个机脚，然后这一个机脚，肯定这是两个前面拖的，后边一个大机脚，3个机脚。咱就趴着，你一起步，然后一踩停以后，慢慢起步，那时候最明显。我来听一下。好，来，听见了，再多试2遍。
来。我听着不像发动机机脚呢。现在目前听着这个响声呢，特别像平衡杠的输拉杆，但是总感觉输拉杆这么响不对劲呢。但是只能一步一步去排除了。我刚才趴上面听着，听不出来，也摸不出来感觉。听的话，但是肯定跟它那电机的几个胶套没关系，就是3个固定机脚没关系。那声音不是从那发出来的，听着特别像是右前轮的平衡杠输拉杆。咱们现在不能直接换，平衡杠输拉杆呢好解决，可以去除掉暂时行驶。先把平衡杠输拉杆摘掉，试一下。现在去听的话，很明显就是右前下支臂这个大臂一起步一刹车那里传来的。但是这个声音呢，的确是摩擦片，就是不是什么摩擦片了，就是胶套摩擦出来的声音哦。进那铝的大臂，哎，可以看到，就是我刚才打了油啊，效果不是特别明显。现在没办法，咱换个下支臂试一下。哎呀，几何。哎，走，慢一点。再来一圈，听见了没？哎，重点在右前轮上，没错。就这样打圈，打完一圈停到我这儿来，我来听一下。现在我觉得这玩意儿应该是这个分泵，不是分泵坏了啊，分泵摩擦的异响。走，这回不明显，再来一圈。哎呀，给我弄得心憔悴啊！走，好，回去拆刹车片吧，要不？这个刹车片下来。嗯。现在咱们已经把这个刹车片拆开了，目前只能怀疑是卡撑刹车片这个铁丝呢摩擦分泵导致的。但是你要是说它吧，那种感觉也不像。它频率就是起步你比较快了是那种咯吱一声，然后刹车比较急了是咯吱一声。你除非慢起步的话是咯巴咯巴那种响声。现在看的话是这个铁丝磨这个分泵，你看上面磨的这个痕迹4个角。现在咱把这个铁丝那个角那儿给它掰一掰，把刹车片这个铁片呢给它去掉，掰一掰之后让它别挨着分泵，也别挨着刹车盘，就是两边都不较劲，让它腾空的状态，哪都不挨着，然后再去试一下。刹车分泵弄完依旧没有解决，现在还在研究。
再停一下，走一点，走一点，打一圈，哎，咯噔，你说能不能是轴承啊？轴承啊！别动啊！走。走。打一圈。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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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打一圈。走一下。好。再走。打一圈。走一下。走。好。我感觉就是轴承啊。哎，现在咱们试着听的就是轴承，但是呢不能换了，因为咱们刚把下支臂换了，不行，再又倒回原车的下支臂了。现在能想到的就是把左右轴承给它倒一下，能利用的就直接倒拆。那边轮胎拆掉了没有？没有。啊？别拆了，别拆了，别拆了。好。哎，找到问题了，这是个什么鬼？这圈儿断了呢，这是个什么圈儿？它垫在球笼这儿起个什么作用？让我看看，找了2天的问题。这一拔出来半轴，这个圈儿。哦，这个圈在这边磨的像的。搁这断了。这个声音特别像这个声音，咯叭叭，是不是？嗯。这圈儿它搁这儿起个什么作用啊？它应该是跟这个一样，这俩爪都是平的，然后套在这儿，压在这儿的，有啥用啊？去掉看看，难受，难受，难受，装好。现在咱们把这个已经装好了，螺丝压到最紧，导致它那个铁片断开的什么原因呢？也是螺丝不够紧才能导致那种情况。
现在咱们已经把那轴装好了，把那相当于又加固加紧了。出现它那种铁片断，什么原因？极大的可能性就是说螺丝不够紧，错的了，急刹车，然后导致错的了，错断了，只有这种可能性。如果说压紧了没间隙，它不可能说铁片断，然后膨胀成那样。现在咱们出来试车，待会儿车少的路段给它搞个急刹再起步，只有急刹起步它才会响啊，或者是你速度上到80，然后慢刹也会响。你觉得还会不会有？没了。这回可算是看到，就是说有问题的故障性的东西，直接拿捏到了。所以说，这回试车在路上还是心情没有那么。没了啊！没了。OK， 回电。哎，你说现在这个费用咱们怎么去收？上一回也就是前2天，当时听这个响，从半轴呢直接传给下支臂。你像，它紧挨着轴头，对吧？法兰传递给仰角，仰角传递给下支臂。靠，我听着就是下支臂。下支臂那个横拉胶套呢，听着我就感觉像是横拉胶套踩刹车的时候那个往后，然后一起步往前慢慢一推，咯吱吱吱那样响的。哎，谁能寻思到轴承那块儿？因为轴承它不会出来这种声音。你说这个费用怎么收？当时直接性的判断，下支臂就搞下支臂，好吗？原厂的刹支臂，只有原厂的这车还给人报的600，咱们拿货300啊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对于这个情况，咱们也只能是把利润稍微大一点，因为费劲嘛。所以说报了600，翻了1倍的价格啊，咱实话实说。但是呢，没想到它不是下支臂的问题啊。当时换完之后出门，咔一脚不是，掉头回来，直接就跟车主说了，不是下支臂。但是我这个不可能收你费，我继续给你找啊。这相当于又找了3个小时，解决了，相当于加起来1天功夫用了得有1天的功夫，哎，用了1天的工时去把这个异响解决掉了。你说现在这个费用怎么收？当然现在我已经把那下支臂换回去了，换回人家原车的了，然后咱们换的也是原厂的，但是不是就不能收那费用。你说这个费用现在怎么算？回去跟车主说吧。好了，右边那个轴，就这个中间那个轴，中间的轴，然后有个压的铁片儿，这里面是吧？对，这里边压了一个铁片儿，这铁片儿变形了，然后断了，看到没？本来它是个圆的，然后卡在那个轴里边，然后断了之后应该是摩擦那个轴承，导致急刹。直接换了一个是吧？不是换了一个，直接给它摘掉不要了，没用这个东西。也不能说没用，原厂电这个它应该是起什么作用说不好，但是有没有它都无所谓的，直接把轴卡紧就行了。就是因为它断了导致摩擦的响。就这里面的，就这样。不是这个是骗人，那无所谓，主要是这个断了，臊的搁那。你想咱们试的话，咯吱咯吱那种声音很像那个胶套，对不对？谁能想到是它呢？听着像胶套啥的啥都在响，谁道是铁片？听铁片响也不是那声啊。这样。多少钱？这个不是当时跟你说的600吗？然后你交了300定金，这个我来承担，然后300相当于把你这解决完了就300块钱，
你也不用再给我付了，我也不用再给你退了。啊，可以，你看行不行？可以。对，有问题再过来就行了。麻烦了啊。没事儿，费了整整1天功夫，相当于。上回弄了大半天儿。好的，忙啊。好，慢点啊。哦，你这是假小米，为了让它更真，你加装了一个山寨版的氛围灯，对不对？怎么异响？它就是一敲或者我不抽烟，你懂？一敲或者过那种比较颠簸的路段，它里头因为它改过氛围灯的，就是后改的氛围灯。对，所以就是当时往回装的时候，可能把那个灯头没有把它用数线器固定住，它就一开它把吱噔，我一敲你就能听见。你说，你敲一下，没改氛围灯以前不响是吧？呼啦呼啦。那个门才出事了。那个门也是响。对，就是那个以前那个灯头，它没固定住，结果今天一开，这个门也开始响了。这拆开，改不那么狠。不好一抠就开。这欧窗吗？这是欧窗。这是Taycan。Taycan，你贴个小米的标，我操，给我弄懵了。我咋看尾灯不是欧窗的？我这大屁股，我操，欧窗没有这么大呢。上回那个是泛美嘛？弄了这个。Taycan，这个充满电能跑多少公里？对呀，600了。能吗？这105度电池，但是大呀。哦。我看看，这个轮胎也是305的。瞅咋这么别扭呢？我操，这咋贴个小米的标呢？咋回事？这你那门子昨天拆了是吗？对啊，我都知道是在哪儿。那你咋不让他再拆呢？我以为这边好着嘞，我以为就那边响的，因为那边响的可声音可大了。结果我这边修好了，今儿我一开车把咯噔还响了，就算了。这个原车没有氛围灯吗？有吧？原车没有。原车没有氛围灯？加装了。就这个哈啦啦。就是我都知道那个头在哪儿。拆开给它粘一下，你意思是？拿数线器把它固定住就对了。那拆开看看。你这是假小米。连机盖上标都改了，就后边这个没抠。这里头没法弄啊，开刹车灯那块没法弄。看一下，这板里头有螺丝。你很低调啊，贴小米标。你带这个平时干活直播吗？我拍视频。还有一些日常这种记录。对。你把你那个车卖了？那个车朋友开过去了，没卖。那个帕美啊。你还是喜欢保时捷哈。我觉得他妈这个里边也得有吧。看一下。可以。就这儿。然后想的这个就是这个。就这个响的吗？我咋感觉不像呢？再没别的地儿了，它就是这个灯头。那这个我给你拿那个这种胶带给你缠住，它就不会响了。我先扶着。一共俩地儿，我就找到一个。那就都缠一下。是这个，这个。对，我感觉像这个。我看都说保时捷的Taycan充满电跑个200-300公里。怎么可能呢？600绝对没问题，我试了。600。因为它电池大呀。
比那欧车能跑啊哈。比小米那强多了，小米那现在4个轮各跑各的，我操，一弄就上绿化带了。它是轮胎不够宽，你知道吗？一是轮胎，二是那车没有调教，它没有车身稳定系统，我感觉。它有车身稳定系统，最重要的是那车咋说呢？调校还是有问题。哦，一般人控制不好。他不舍得去花钱去调校，调教这些。光是外面一面子光了，感觉。对。我感觉他就差去保时捷工厂1:1复刻了。这没声音了。对，只要缠上这个胶带，它就不会产生碰击出来硬塑料的声音。这个也会。这个直接跟这个线缠。该说不说，兄弟们，这个保时捷泰坦这门板子是我拆过所有车里边最好拆的门板子了。2条螺丝往上一揪，它是插进去就下来了，还紧实，还好拆。装上再听听。我就把这个扣进去。来，你松开，我来装。不响了啊？没有，这就很整体。好。还有点没下去。首先，小米做的那个抠手就不如人家，人家这个也是电动的抠手，是不是？但是人家第2层你使劲拉就是机械了。你哪怕电动的不管用了，使劲薅它哈，它就打开了。小米呢，我操，它坐这儿来了吧，机械的。特斯拉也有点像。对。特斯拉也在这。我发现了，德系虽说改电动，但是人家仍保留传统。对，咱这国产的全是传统的。对。改成电动的，你这机械的找不到了，有的。好，没事儿，能换。那个帕美，就上次你装的那个，就是那个白色那个帕美，然后我要把轮毂倒过来。我以前那个旧轮毂，我把新轮毂要拆下来。可以。上次开过来。可以。但是那个轮胎就有点薄，就像这样子21寸。我昨天刚换了一个这个305，这就是难扒点儿，但是能扒。谢谢啊，没事没事。好，再见。兄弟们，我发现它这个泰坦没有昨天那个刹车盘亮呢。你看这刹车盘，我靠了，它能把你脸都给你照出来，看没？直接就能当镜子。你说这玩意儿来劲不？这是我见过最亮的刹车盘了。你说它咋磨的？